5级飓风梅丽莎目前逐步逼近牙买加，预计将在当地引发洪水、山崩和大面积基础设施破坏。飓风梅丽莎将是自1851年有记录以来袭击牙买加的最强飓风。梅丽莎此前已在北加勒比海造成6人死亡。国家飓风中心称，截至周一上午，梅丽莎位于牙买加首都金斯顿西南约145英里处，以每小时3英里的速度向西移动，持续风速达到每小时165英里。热带风暴强度的强风已席卷当地，并在周一持续增强，预计从周一晚上到周三上午，风力将达至飓风强度。而由于梅丽莎移动速度缓慢，岛上将迎来强降雨，降雨量总计可达15至30英寸，局部地区降雨量甚至高达40英寸。国家飓风中心警告称，预计到周二，这场降雨将引发灾难性且危及生命的山洪爆发。预计梅丽莎将在周二登陆牙买加后，前往古巴及巴哈马群岛，但不会影响美国。